看这打着猴出门带个什么玩意儿呢？水晶瓶吧。欢迎来到英雄联盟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碾碎他们。我已经是全速前进了。我一玩石头人就碰塞拉斯，我一玩石头人就碰塞拉斯，回回这样。老扛特我。全军出击。就别老教我点天赋了，我玩石头人打的猴比你头发都多，兄弟。整个法力流蓄袋啊，我要不要吃饼干呢？我在想，算了，吃个药得了，反正药是免费的，饼干能回血，感觉能回蓝回的多一点。抽一下。这回吃个饼干吧，能加不少蓝。还挺狠的，我操，这都没死啊。没关系，一换一可以接受。小反甲了。耗不够我们，没事。
我看你没有 W， 你往哪跑嘞？他从现在开始永远杀不了我，我有血量有护甲。猴打石头人是真的难打，肯定难打呀，你过去 EAQ 我有壳子，他过来 EAQ 我有壳子，然后呢我 Q 一下 W 一下拍一下地板。安妮交闪了，你就一直耗也耗不过，你只能刷兵。猴打石头人就只能刷兵，他想杀我，我就大跑，永远他也打不过我。你现在连刀你都补不了，我就慢慢抠，反正我蓝也够。他回复能力也不强，他也不像万豪。哎，你就走吧。你这我耗他一波，我血都没掉，然后我还带着水晶瓶。你带不灭不主 Q 没这种效果。马上他就待不了了，线上这边在这等着，能杀，他没有大，让我 Q 的他就死了，死了。杀你，我连大都不用放。不学 Q 了，学 Q 没用了，他线上他已经玩不了了。日炎了，差点钱怎么办？你咋那么装呢？我都不知道你装什么玩意了，兄弟。这有什么好装的呢？这装啥呀？回家，这回钱够了。
你来上路守下塔，然后我出日炎去。车没了，车丢了。这个猴他就不应该跟这蓝枪打，我跟你们说，他跟他打，他下一波我还能杀他，他没有大了。小月怎么不过来杀猴啊？来吧，我就不放大了，我放大浪费，不合适。万豪死没死啊？万豪跑了啊？没事，他也就偷我个大。这啥意思？打砸我没掉血，回家。来个水银鞋吧，来点魔抗，把猴杀了吧。不是你没大，你过来干啥来呀？呀，真猴啊！
要卡了。你说你连个 W 都没有，那脚月都过来了，还在那装啥呀？那还有啥好的？但是不用交闪现的，交什么闪呢？看完别人的猴知道我多厉害了吧，他们死就一直送，死就送，死就送，死就送，你敢死你敢来我就死，要跟我耗血，我没血我也不走，我就死，我啥劲像他们这样，猴子打又不好打，那他不会玩他能好打吗？你不上线就交大，你不上线交大清兵跟石头人换大，你上啥跟他打去，那猴打石头人只能跟他换换大招，趁那个石头人还没有就是伤害，不是伤害，还没有把那个小反甲加上小日炎全做出来之前，就跟他开始刷对刷。谁泰坦？我们家泰坦呢？哎，不容易啊，打了一天，终于碰着把四杠二十的，可不容易。哎呀！